tooling and tool making， 跟刚正环老师的就是最后那个字不大一样而已。好，那如果用一句话很简单来分辨我跟我跟正环老师中间最大的差异是，我们这2堂设计课里面，对于研究理论跟实务跟操作这2个大部分的比重会不一样，会不一样。讲到 tool making 就是我们的操作性会比较强。那我这堂课里面还会请这个士员，就是暑假先修班来上课的王士元老师，他会远端从这个从欧洲跟我们连线，然后适时的给我们一些指导。里面因为牵涉到很多实作的部分。前面这些话呢，感谢刚正环老师大概都一样，几乎都讲过了。那最后那句话呢，正环老师应该也都讲过了。其实我再强调一下哈，各位你们都用过很多工具，但是请各位要很留意一件事情。其实这是我经常遇到做设计的人的时候都会去提醒的，就是说，设计师看似我们都在帮民众解决问题，或在打造一些东西，或在设计一个东西，但是我们往往所设计的，我们都是在打造一个叫终端产品。这个终端产品就是做完就这样子。那你会发现，真正厉害的设计师，他们的真正的创作会让他们有价值，通常是因为他有他的一套工具或方法，而他不断的会去 renovate， 去修改那个东西，去适应更好的环境。那在我心目中最厉害的设计师是打造给设计师用工具的那一群人。各位懂我的意思吗？也就是说，你们现在手上正在用的这群工具是谁在打造的？它可能是另外一种设计师。所以请各位呢去思考这个有趣的问题。如果简单用一张图来看的话，就是我们通常会有 tool， 有工具。那每一个工具我们讲都是在解决做一个简单的任务。螺丝就是在把螺丝卷开，那个螺丝起子就叫螺丝，然后要钳子或起子，它都有一个特定的这个功能。那有时候我们会有一些工具是要去聚集起来，变成一个叫工具组，工具组，譬如说可能有瑞士刀，或者是一台雷射切割机，它里面有很多运作机制，但它做的事情其实可能它的目的还是蛮集中的，是特定做一件事情。雷射切割机你就不会让它来弯铁板嘛，对不对？就不大能做这件事情，所以它会是个 tool set。那 tool 被 aggregate 被集合起来变一个 tool set， 但这些 tool 跟 tool set 很有可能它被运用了又去打造新的工具，所以在整个人类的文明当中，就是在这个循环当中一直在做，所以我们会一直有新工具出来嘛，对不对？所以为什么说人类最早的工具它的精密度也许是1 mm， 但是运用工具的组合的这个操作，使得工具的精度可以不断的从从1 mm 到0.1、0.01到后小数点后好几位的这个精准度，其实也都靠很多工具共同去操作才有办法达到。所以这个其实等于是一个人类文明的演进的过程。但是很重要的是，打造这些工具的人才是推进整个文明的很重要的一个起点。我不要说是推手啦。因为人家讲说推手也许是整个经济力量才是那个推手，但是最后我们总是会回溯到最早的一个动力。大家用 SketchUp 或用 Rhino 呢，大家最喜欢装外挂，对不对？里面的每一个绘图工具都是工具，里面的每一个外挂也都是工具。但是如果你今天是你有一个头脑，也许你就想到说，我为什么整天在这个里面做？我是不是可以打造属于我自己的小外挂呢？来解决某个特定问题，或者我来这个外挂做得很好，是不是拿来卖或来帮更多的设计师 ？OK， 那这时候你会转身，你可以摇身一变，变成从 designer 变成 the designer for designer。OK， 那拿 WikiHouse 的例子来看，如果各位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目前交大建筑所我们正在做这个案子。那这个 WikiHouse 呢，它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概念，它拿这个把开放源码这个写程式的概念呢，放在建筑系统上面。那所以他们设计出了一系列用非常简单的元件就可以打造出来的一个建筑系统。那里面没有用到非常大的这个 hardwood， 也没有用到很大的这个木头，它其实全部都是用18米6分夹板，全部用6分夹板就可以把一栋房子给盖起来了。那里面呢，它发展出了有
怎么去用 CNC， 怎么去设计这一道房子，那房子里面各种榫接系统该怎么做。其实整个 Wiki House 并不是只有一个工具组，它其实里面包含着很多不一样的工具的组合。它从里面的房子的像 puzzle， 像这种所谓的拼图的系统是第一个，然后再过来榫接系统是第二个，再过来它所用的 CNC 的系统怎么做，然后它在软体里面怎么去操作去做组合，然后怎么输出到这个 CNC 可以去拼装起来。然后呢，最后是这个整个搭建的流程，看怎么去做，才可以让这房子在很容易的小一个房子，3个人可能就3天就做完了，就是非常的快速。那同样一个房子也运用这个所谓的开放源码的精神，就是一个房子我有一个 D 叫 1.0 版，我可以有 1.2 版、1.3 版各种版本去衍生出来。所以这些东西因为都放在网络上是开放的，所以今天我想要用，我今天只要登入他们网站去把它下载下来，我去改版，改了之后发现这个东西是适合台湾的这个设计，我就 submit 我就送上去，就贡献出来，所以以后就开始有人开始用你的设计去继续发展这个新的版本。所以像他们在发展过程当中就会产生一系列的相关的我们讲叫工具组或可被拿来运用的一些设计，像这个叫这个他们专用的一些 digital joint。包含从设计完以后被拆成这个做这个 CNC 可以做切割的这个版型。那事实上，如果仔细看这个 Wiki House， 会发现其实它的这个叫细致度是远高于一般我们在设计课操作的那个程度，因为它所思考的是1:1真实要被打造出来的那个尺度。所以里面所有的 joint， 各位看到这些 joint， 其实每一个都可以拆开来，甚至可以，这是用组装方式设计上去的，而不是只是那个样子看起来是那个样子。它连材料啊，到时候它的结构啦，全部都去考虑在里面。OK， 它目前这个系统呢，它是用 SketchUp 在做的。那既然它说是一个很好的一个 tool 呢，但是它有很大的缺点是目前呢，它号称是一个自动化系统，但是真正的自动化是在电脑里而已。但是像我们要把这些板要拆到这个雷射切割是还要很多的人工，然后呢，包含里面在设计在做这些拼板，还要很多的人工。当然实际组装一定要人工了哈。那但是电脑里头其实还有很多的工作还没有被自动化。那所以呢，像纽西兰团队呢，他们现在也正在发展一个用 Grasshopper 来做这个 Wiki House 的一个系统，所以它并没有说一定要用 SketchUp 或者用 Grasshopper， 而是我们怎么去想到一套好的方法，去让它以后越来越能够去繁衍出一系列属于适用于一个特定用途，让它解决像这个低收入啦，或者说在灾后的这个重建快速可以去组装的这个一个建筑系统。OK， 我把这个跳快点好了。那刚刚是讲 Wiki House， 那第二个呢讲一般像这种给小朋友学电子零件呢，有像这个叫 Little Bits，他们设计出来就是把它做成像砖块的概念。我要玩这个电子零件，我就是这样拿出来，而且它用磁铁，根本不用螺丝，什么都不用，就啪全部吸起来，然后就可以运作了。那它其实你拆开盒子大概5秒钟内，你马上可以煮出一个东西来，马上可以运作。它背后有一套它的这个思维跟逻辑，他们去思考什么叫做一个适合初学者去学习的一种的套件，但它又可以同时让初学者知道它背后的那套逻辑。那大部分都是小朋友在玩，但其实现在很多大人啊，很多这种初学者都用这个工具在做。另外，一般在做 brainstorming， 大家都常用到的 3M 的便利贴，大家都知道对，所以便利贴本身是一个工具，对吗？但是现在各位知道 3M 也出了一个 App， 这个 App 呢，它就是拿来拍你用 3M 贴出来的那个墙，一拍完它就自动帮你全部自动整理完，变数位化了。所以它有一个工具的工具 ，OK， 我们可以说那叫 Meta Tool。所以这个对于这个 brainstorming 团队很方便，作为这个记录，你拍不是只拍照片，它会自动辨认里面的东西，这种做分类。那更不用说，如果你可以看到很多类型的工作，它都需要有各式各样的工具组去组合出来。比如说这个是，如果有 DJ 或 VJ 的这个朋友，你看到他们工作的环境就这个样子。但是，他为了要让他的工作能够达成，他背后需要有一整套的被完善设计出来沟通的这个条件，以及这些工具之间如何去让这个我们讲 task
一个任务可以完成。那这一些每一个单项单件都是工具，但是组合起来它又可以达到更多不一样的事情。所以其实从 tool set 到tool making tools 这个概念，其实是这个studio 里面蛮重要的一个概念。好，这里是 tool of tool， 算是一个像工具箱，但设计的非常的好。所以呢，我们这个这个 studio 是数位设计一的同学，那会跟郑环老师的 option studio 会 join。那这两个 studio 的目标是一致的，但方法跟比重会不大一样，并肩我们每个同学有自己的专题。学习互助、知识共享这很重要，因为我们在前半学期跟后半学期在做不一样事情的时候，大家互相累积出来的东西，应该是在两个 studio 之间都要互相去 share。在 midterm 的时候呢，会在等于第一个阶段会先进行一个参与式研究、体验工具跟流程操作细节。然后呢，我们会每个同学会根据自己特定的工具系统案例做案例分析研究。这也要做一些研究，但这研究的属性是占的比重稍微少一点点，前面那个多体验跟实际参与的那个会比例多一点点。然后到 final 的时候，就是做后半学期呢，我们在做的就是要设计打造个人的系统化设计工具，就是要做出来，设计以及把它打造出来。那你做当然是一个雏形，这没有关系，但重点是我们会去希望你去朝向一个所谓 tool set 方式去做。前面的这个所谓的参与式呢，就是因为现在刚好在做 WikiHouse 计划，所以WikiHouse 计划的时间也刚刚好在期中左右，就是要差不多结束。所以呢，刚好是这个 studio 呢，我们所有这个 studio 同学会实际参与这个 WikiHouse 的这个操作的过程，会去知道一下它里面所有的这个细节跟系统它怎么去规划，甚至你从组装，甚至你可能看到里面的缺点，看到里面优点。那当然，同时你会去 study 另外一个你感兴趣的议题，但是纯粹 study 的，但这个参与呢，我觉得是个人非常重要啊，里面因为牵涉到非常多有趣的事情。WikiHouse 里面它甚至强调一个，就是它的每一块板子里面的每一个零星的材料都要充分运用，包含连里面用到的锤子都是切出来。OK， 都可以实现了，就利用它的一些废料，其他都全部都切出来，所以我甚至不用花太多钱去买额外的一些工具，它全部都从那边做出来。那后半学期就是在打造自己的工具系统。那中间刚这个曾婉老师有提到哈，我们两个 studio 中间会有好几次的这个共同评估跟讨论。那到了期中之后，可能保留一个可能性，就是也许两组同学你们会想要去 team up， 可能会去 team up， 因为一组同学在做 study 跟 research 很多，一组同学在做实务很多，也许到时候我们会有机会 team up， 或者是跨组。那这个我们在整个执行的当中呢，我们会保持这个弹性不过我们会再讨论。相关的议题是这样子当然所谓工具特征、不同形态与角色，刚刚郑华老师讲得很清楚了。我们千万不要把工具只是界定在叫实体工具，其实工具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可能性，它的形态。系统化工具它至于设计有什么样子的角色呢？那有没有什么新的观点？我们打造什么叫新的工具？这个时代难道我们都只能用别人打造好的工具吗？什么叫做未来的新的工具？那工具是创造而来还是被衍生而来的？那工具又有聚集工具，又有工具的工具，这是很多很有趣、值得拿来讨论的这些角度。那至于工具来说，好，我讲的是这堂课要用的工具。这堂是已经是打造这个工具的课了，那我们要什么工具呢？唯一呢比较需要去 define 出来的是，我们在设计表现，还做一些文件，我们在让大家在合作的时候，大概会主要以这几个大家常用工具来做文件交换，或者这个叫project management 计划执行。至于各位同学自己在打造自己工具的，这个我们就不限了，就没有去限定你一定要用什么东西去做。重点最后一句话，挑战数位工具极限。我希望这是我们交大建筑所的同学每一个人都要记得，就是数位工具你拿到手，你如果用的都跟别人用法是一样的，你没有太大的特殊性，你也没有为人类创造什么太大的这个贡献，成品归成品啦。但如果你试图去挑战这个数位工具它的极限，或者说它还有什么可能性，我觉得这时候你已经开始往前走向一个正确的道路上。
再过来，我们在强调数位工具同时，不会去轻忽这个叫手作以及部件或材料本质的这些事情，这反而是更加重要的。但怎么样在这些事情上面，我们去 push digital tool 往前走？我们不要用 digital tool 只是在重复、在取代劳力，那事实上没什么。我们要做的是不一样的事情。什么叫不一样？我觉得还有待大家去 study。过去10几年来，我们交大建筑所出来很多学生，他们都在挑战这个，我觉得很棒啊！各位可以继续再往下走。那之所以这学期我们会特别有这样的这个设计课，以及我跟郑环老师去谈这样的事情，其实也是因为我们在聊天的同时，也都发现，我跟郑环老师还全所很多老师都很 care 这件事情。那不光是为交大建筑所而已啦，而是说什么叫做我们这个时代新的这个你们这一代的叫设计师，我们出去之后能够号称能够当 leader， 或号称可以当 pioneer。如果大家会的都是很基础，都跟大家一模一样，事实上没有太多基础去做 pioneer。那这时候我们就要勇敢的去想很不一样的事情，做不一样的事情。所以大概这个就是一个起点。OK， 好，那大概到这个地方，那有没有什么问题？各位同学有没有问题？好，都没有问题啊，我们谢谢何俊浩老师。OK。